凭一己之力击垮盟友，美国军援反给俄罗斯送上大礼，到底反映了什么问题？对美国又有何影响呢？各位网友，大家好，欢迎来到评估，我是易评估。我们今天要聊的话题是：美国凭一己之力击垮盟友伙伴，俄罗斯怎料惊喜来得如此突然。近段时间，俄乌冲突再次被推上了风口浪尖。俄罗斯遭遇豆金娜刺杀事件，矛头直指乌克兰；扎波罗热核电站事件吸引全球对核安全问题的担忧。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在独立日宣布继续与俄军战斗，表明乌克兰的战斗决心。俄罗斯总统普京则宣布全面扩军13.7万人，说明俄罗斯也不会轻易撤出。一系列迹象表明，目前的俄乌冲突正在朝着愈发激烈、愈发没有底线的方向发展。面对这种情况，美国依然在背后推波助澜，试图给俄乌冲突火上浇油。近日，美国总统拜登在乌克兰独立日签署了一份价值29.8亿美元的对乌军事援助法案。按照我们的常理认知，该法案的出炉直接意味着未来的乌克兰将会迎来新一波的武器接触高潮，并且很快就会投入到俄乌冲突的战场上，对俄罗斯军队构成巨大的威胁。然而，现实恰恰是讽刺的。据多家媒体报道，目前在乌克兰的武器核实中，流通有大量的美国援助给乌克兰的各类武器，包括标枪、弹簧刀在内，品种齐全，数量繁多，给钱就送。谁可能是最大的买家呢？乌克兰作为免费接受美国武器的一方，既然把这些武器拿出来卖，必然不可能购买。从俄乌冲突目前的局面来看，乌克兰手里的美式武器要想卖出去，无外乎两个途径，一个是直接卖给对手俄罗斯，一个是通过黑海贩卖至全球各地。考虑到黑海目前正在被俄军封锁，只保留粮食通道，这条贩卖至全球的路线还是存在诸多阻碍的。因此，俄罗斯无疑最有可能是这些武器的幕后买家。美国价值30亿美元的反俄大礼包，俄罗斯很可能用白菜价就能搞到手，转头就拿这些武器对付乌克兰。不得不说，此次事件所暴露出来的乌克兰腐败问题，着实颠覆了我们的认知。而乌克兰的腐败问题，恰恰又是由来已久、难以根除的。自冷战结束以来，乌克兰收误大量的武器装备、工业设备，但是最终这些武器和工业设备都被乌克兰历届政府和军方联合国内的寡头贱卖了，国有资产大量流失。如今冷战时期的装备卖完了，俄乌冲突的爆发又给这些人大发战争风采的机会，转头就卖起西方国家援助的武器，实属是要钱不要命。而泽连斯基政府口口声声承诺打击腐败，却至今未见太大的成效，对美影响又有多大呢？从前程来看，让俄罗斯军队购买了美国的武器，有助于俄罗斯的逆向工程，也就是反向研究，并基于这些研究成果对俄罗斯武器进行改进，提高俄罗斯常规武器的作战能力。从深层来看，俄罗斯低价购买了西方国家的武器，无疑是在变相削弱乌克兰军队的实力，有利于正面战场的交锋，让美国援助的武器成为俄罗斯反过来绝杀乌克兰和欧洲的一把利刃。不得不说，美国的这波骚操作，失手以一己之力击垮盟友和伙伴，反给俄罗斯一个惊喜。这一事件也充分证明了俄乌冲突的解决办法绝不是依靠军事援助就能够一劳永逸的，只有谈判才是解决问题的唯一途径。好，今天的话题就聊到这儿，谢谢你的关注。